明哥，你怎么看韩国瑜他的整个人设？从以前大一开始，民进党就想把他打成一个草包院长。有人说啊，他如果没有他的秘书长哦，那个周万来，他大概没有办法当院长等等等等。你觉得是这样吗？可是我看韩国瑜根本也是一个老江湖，他自己一个人控场控得很好的。不是，他们都忽略一个最基本的问题，就是韩国瑜以前当过立法委员。对，没错。所以立法院他本来就很熟悉啊。是。所以你们怎么会认为他会完全生疏一窍不通呢？他再怎么样也比尤熙坤熟悉吧？尤熙坤以前又没当过立法委员。没错。所以我觉得你自己本身，你们自己过去这个由院长本身经验就这么招人，然后你们都不以为意，然后你们还要拿这个来去攻击韩国瑜，我个人是觉得蛮好笑的，而且说真的，尤熙坤跟苏嘉全两个，基本上这八年的时间无所事事啊，就这么简单而已啊。因为你会觉得说，你看苏嘉全当院长跟尤熙坤当院长，他们两个除了在那边当橡皮图章之外，除了民进党要什么他给什么之外，请问一下，他们两个做了什么事情？有展现院长的高度吗？完全没有啊。因为照理来说，院长是要一个相对中立的一个职位，你要主持整个议事的公平进行。结果苏嘉全跟尤熙坤有做到这一点吗？没有，就是蔡英文这七年多养成了官员反质询，然后每一个自以为是，然后每个对这个民意代表的质询直接呛回去，这种莫名其妙的事情都会出现。这就是他们养成的恶习啊。是，所以当你们立下了这么低的标准的时候，我老实讲啊，不要说韩国瑜。他本来就很熟悉，他就算是第一次进立法院，也远远胜过苏嘉全跟尤熙坤，因为要赢过他们两个太容易了嘛。你们就两个霸咖在那个地方，真的随便来一个都赢他们了。更何况韩国瑜早就有经验，是，而且韩国瑜不是只有立法院经验，他的人生经验比他们丰富得多。是，我讲实在话，更不要说，我们就把别的东西都撇开好了。人一个人哦，我们把所有全人类比下来，一个人像他这样大起大落好几回的人有几个？很少，真的非常非常少。那他每一次都可以经历过这样的人生起伏之后，重新又站起来，重新又闯出一片天。光是这样的生活历练，就没有几个人比得上了。是，所以你们还想要借由这种方式去污蔑他，那我真的觉得太好笑了。更何况我觉得这些人哦，四年前有用的东西，四年后不见得会有用。那你们四年前已经用完的招数，四年后还在用同一招，那你们就等着被淘汰。请注意，现在已经是网络世代，网络世代有的时候不要说四年了、四个月有的时候一个风潮就过了。是，我记得几年前，对啊，现在都没有人在跳科目三了。对啊，科目三现在就很少人在跳啊。记不记得几年前在流行什么抖肩舞？现在去讲，搞不好年轻人不知道抖肩舞是什么。对，对啊，就是这样子啊。所以现在的世代轮替是非常非常快速，你要与时俱进。那韩国瑜至少展现出来，虽然他年纪不算很轻了，他也六十出了，是，可是他是能够与时俱进的，反而是连不要说民进党这些立法委员没有办法与时俱进，还在那边抗中保台，还在那一套，连他们的侧翼都已经老了，侧翼都很老，侧翼都老化了，用的还是四年前那一招、对，所以我今天说真的啦，你们要领人家钱，要有一个基本的职业道德吧。经过了四年，没有变出新招，还是用同一招。然后以为这样就可以赚同样的钱，会不会太偷懒一点？拜托，我们上节目有的时候都来想一些梗了。对，对，我讲实在话，不然等一下他去头条的时候要讲不同的梗，你知道吗？是啊，就是这样子啊。所以我们都每天要与时俱进了，拜托侧翼也要与时俱进，侧翼加油。因为我知道我不可能叫你们不要攻击韩国瑜，但是拜托你们攻击出新花样，至少让我们有点新的话题讲。不然我讲到都已经很烦了，你有没有老是用同一招，我听得很累，好不好？拜托加油一点。2月1号，立法委员新任的就上任了，到底为什么民主基金会要拖这么久，没有办法啊，让这个董事长或新的所谓的秘书长哈，好好的来上班，好好的来拼外交呢？因为韩国瑜这个院长他提出了他的人选嘛，就是卢业中教授嘛。那卢业中当然有他的背景，然后他的学界的声望，也有经验。但是呢，柯总召柯先生有意见呐，哈，他还跑提出他的人选来跟韩国瑜协商，据说是一个已经退休啊，当中有一这个已经退休啊，什么即将退休的外交官，哈，那感觉就是应该是比较阿公型的这样子，那跟卢业中老师比起来，那个年纪就差很多哈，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底下，柯总召又要去瞧了啊，但是他这次遇到韩国瑜。斌哥，你觉得这个柯总召乔成的几率高不高嘞？
不是这个东西关柯建铭什么事？阿仔，你都要给人处理代志啊，不是就爱敲代志。柯建铭连民主基金会的董事都不是啊，所以这件事干他什么事？但是他是柯总召，那又怎样？对啊，你就算总召，你也是管你自己党团内部的事情啊。是，对啊，那跟民主基金会的相干什么？我们的惯例是民主基金会的董事长是立法院长，是。那其他的跟立法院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是。那执行长就是由董事长来任命嘛，没错，本来就是这样子而已啊。对啊，就像你一直纠结在这个地方，好，现在就是你要把黄玉玲也抛弃了，就对，对，就直接再去另外找一个人，对，反正就是一定要站住执行长这个位置。是，我就不懂这样，你们到底这样做的意义是什么？民进党真的很会拼外交吗？民主基金会真的有发挥这么大的功用吗？如果他真的有这么大的功用，那谁能告诉我，我们那十个邦交国是怎么丢的？吴钊燮害的，吴钊燮害的，吴钊燮现在还是那个代理董事长，对对啊，那你们还让这么一个烂咖来代理，那不是更好笑？还不赶快换韩国瑜？所以你们真的有心要拼国会外交吗？要拼外交吗？我觉得民进党从来也没打算要拼外交，那只是他们一个做面子跟可以上下其手的一个地方而已，那根本就做不了什么外交。而且实际上，如果真的要以我来判断的话，我认为民主基金会在过去这七年多八年的时间里头，完全没有发挥任何功用。为什么？表面上来好像很多世界各国的国会议员啊，送往迎来啊，好像我们来往很热络的样子。是。可是，请问一下，这中间有任何一个国家跟台湾建交了吗？没有。有任何一个国家跟台湾签了 FTA 吗 ？No。有任何一个国家对台湾采取了什么实质的帮助了吗？不晓得。看不出来，看起来是我们对别人的实质帮助比较多。我们要去人家，我们要去帮澳洲买红酒，要去采购什么那个立陶宛的一大堆有的没的东西，没错。然后还到处跟人家保证，我们要去跟人家做投资。对。那可是这一些国家承诺要帮助台湾的呢？他们帮了什么？什么也没帮啊。那这叫外交吗？这叫盘子吧？不是吗？这根本不是外交。我们连什么石油、什么紧急存库都要搞到史瓦蒂兰去了，不吗？我交往这种东西是，对不起，交往这种东西是有来有往，就是大家互相往来，你帮我一点，我帮你一点，鱼帮水，水帮鱼嘛，这样朋友才会长久。结果根本就是我们单方面在付出，然后人家是来表面上，由于那个捷克的议长来这边喊我们都是台湾人，然后回去就说，哎，我支持一个中国。那请问一下，我们这种外交什么意义？这种面子外交、盘子外交，大可不必。我说真的，民进党已经用他实际的行为证明，他的所谓的国会外交根本就是个失败，只是个面子工程。除了让我们花了大笔钱，让民进党可以做大内宣之外，对台湾一点好处都没有。所以，与其这样，不如让会的来。其实你看这一阵子，韩国瑜虽然上任时间不久，你看他接待这些外宾啊什么的，也是表现得有理有据啊。是。对啊，人家完全没有任何失仪的地方啊，看起来跟对方也蛮热络的、啊甚至因为他天生比较幽默，还常常把外宾逗得开怀大笑，不就是这样？这样子还比较融入，大家能够比较融入，或许才真的能够谈到一些内心的一些事情，深入的一些事情。然后我们过去民进党所谓的国会外交是什么？就是不断的人家开出单子来，我们照单全收。不就是这样吗？特别是美国来的那些所谓的议员啊，这些啊，对，每一个都是直接当着我们的总统的面也好，院长的面也好，直接呛明你们台湾要给我买什么什么什么。然后我们的总统府例行公事就是一开始先否认，这都是记者故意要放消息，都是不对，都是假的。然后事后证明一个每一个都是真的。就是这样啊。最近才出了一个大问题，波音飞机一直出状况，我们的波音还要买吗？我们能够学其他国家暂时先冻结吗？对呀、民进党敢这样做吗？好像也都不敢。所以这个时候，所以民进党应该要去想想看，这个时候如果民主基金会的人跟你是不同党派的，大家就可以扮黑脸白脸嘛。也就是民主基金会这边出来的时候，民进党可能比较不好意思对外国人反对，没错。那由我们这边来说，我们内部有很多不同的意见呢，是不是某一些合作要暂缓，或是某一些你要给我们一些什么东西，我们才能够对等的给你一些东西啊？大家要有一个交换嘛。所以我觉得这样子反而对台湾的外交是有好处的。那目前柯建铭提议的这些东西，不要跟我去说什么找一个什么老的外交人才干嘛、鬼扯啦，那个就是很简单，柯建铭的意思就是这个位置是我民进党的，我不能给你国民党。意思就是这样子而已嘛。那问题是，你们的目的是
要拼外交呢，还是只是要掌握权力而已？这是非常明显的一件事情。所以我说真的，民党要继续闹下去，很简单，我已经讲过好几次了，韩国瑜就不要跟他们玩了。嗯，就直接你执行长不给我的话，我董事长都不要。对。然后民主基金会就把它冻结吧，每年虽然只有一亿多，一亿多也是钱啊。我讲实在话，一亿多去给大家吃营养午餐也不错啊，对不对？我讲实在话，好呢。对啊，以前不是很喜欢政府每个政策都用营养午餐换算嘛，对不对？就这样子啊，情愿去给学生加菜，我也不要让民进党浪费掉。没错，没错。所以拜托，如果到最后，因为民进党票多嘛，如果到最后执行长真的民进党硬要的话，就拜托洪伟委员。就还整个在野党，包括国民党、民众党，就把民主基金会的预算全部给他删掉。嗯，五张线跳脚，但是到时候也不是他了。你们要玩就去玩吧。对啊。